这次我们看的玩具店和之前的都不一样，因为这是一个批发店，玩具文具批发店，说的是一件买也是批发价，咋地？你还能比拼多多便宜啊？走走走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我操，里面还挺大的，还有很多地方还没摆上呢，因为来的比较早，刚开也没多久。进门就看到了一些我认识的玩具嘛，就是一些国内有版权的那些高人气的 IP。价格方面的话，并不会比网上低，但是呢，也是和网上差不多的，基本上差不了几块钱。主打一个所见所得，看中了就可以直接买走，不用再等快递。然后我这个视频呢是录制于3月30日，所以说呢，可能有的价格和现在的出入比较大。结合日期的话，这里面有很多玩具呢，也算得上是新品了。里面部分样品也展示了实物，这一点都不错。只不过这启蒙积木着实有点抽象了。奇妙积木的话倒是看着还行，主要是价格是真的便宜。后面一排呢，除了一些有 IP 的笔，就是一些卡牌。卡牌的话也不知道怎么玩，而且经历了这么多之后呢，现在玩具店里面看到谷子可以说是理所当然的事情了。至于这些是不是正版，那鬼知道，毕竟正玩又没什么技术含量，小假冒还不简单吗？这个初音未来的徽章是真的大呀，不过这里的谷子也不算很多，也就一些运动番、乙女像，还有原神，没什么其他的。没想到竟然还有原神盲盒文具，不过看这包装感觉应该是盗版的吧，不过这个包装确实是很漂亮呀。有一些合金车模看了也是非常精致的，还有9块9的遥控汽车。感觉这些车配 HF 不错，可惜的是没有这么大的空间放这么大的车。我觉得前面的谷子有很多是盗版的，也不是没有道理的。你看后面有这些玩意儿，很明显就是盗版的嘛。这个不就是 AI 的那个德尔塔天爪吗？这特征实在是太明显了。这期视频呢是拍摄于亚克奥特曼公布之前，感觉里面很多 AI 过的奥特曼长得和亚克也没啥区别。奥特曼好歹会二创 AI 一下，然后改一个名字，结果到了变形金刚这里呢是直接不演了，直接就改了个名字就完事儿，太抽象了。然后后面有很多的积木呢，感觉性价比是很高的。我还看到了神光棒，可以看到这么大一盒积木呢是204片，29块9还行吧。这里还放了很多几块钱一盒的积木，可惜对这玩意儿实在是不感兴趣。然后后面不起眼的角落里面呢放了很多 AI 的奥特曼，可以看到这个还挺帅的是吧？而且背后没有透色，这么大一个大雕都想拿回去自改 IH 了。正儿八经的奥特曼也是不少，这个不知道是盗版的还是瑞士上的那些垃圾版权。一对比这些 AI 的奥特曼，感觉这些昭和才是盗版呀，太 low 了。来的时候这家店应该是刚搬过来没多久嘛，很多东西都没有标记，而且呢后面一大半的地方呢都是空着，还没有摆上东西呢。不知道全都摆满之后这里得多壮观呀！只不过感觉夏天的时候还是挺热的，这是3月底的时候录的，还没有这么热。然后绝大部分那些小孩子喜欢的玩具呢，我们就一笔带过吧。后面还有很多不少好玩具呢，比如这些玩意儿，你从网上买的话还真不好给你邮寄呢，邮费也挺贵的。谁不喜欢打枪呢？然后积木的话，又看到了很多有意思的东西。你有比如说这一个擎天柱吧，这很明显就是 AI 擎天柱嘛。都这个价格这么大一项，还要什么自行车呢？然后令我没有想到的是，启蒙积木竟然还出过这一个猴子，就是那个王者荣耀里面的一个皮肤嘛，还和万代联动过。上次在长沙叉11看到那一个积木，没想到这里只卖50一盒，真便宜啊！后面看到的很多玩具呢，在视频里面你是看不出来它是有多么的巨大的，这些盒子都是大的特别离谱。接下来是我们的国创机甲时间，可以看到这一个是红一端改机甲，还有一个是樱花自由机甲。哎呀，笑死我！你国创了个粑粑呀？你这叫国创是吧？是把高达换成积木结构，算是原创吗？这吕布和猴子也是有原型的，大家懂的都懂嘛。除此之外还有关羽啥的，我知道你想说什么，巴巴托斯对吧？我也感觉这一个关羽
哎，不过它还有展示的样品，可以看到这个149还行吧。毕竟后面的船模又没啥可动，还卖的更贵。接下来又是我们的科技 AI 时间，可以看到这一个峰会的 AI 奥特曼还挺好看的，而且还带枪带子弹。这个 Q 版人偶做的多少有点抽象了。你说这武器加面具的组合不会是让小朋友玩？哎呀，不过这一个面具看着正常了，而且这个擎天柱看着也挺好看的。然后这边还有很多我之前评测过的玩具嘛，只不过很遗憾，过年的时候没回家。等几天回来之后一看，嚯，这些小玩意儿全都让小朋友拿走了。还好那些 HF 高达什么的没碰。这一套合体不错啊，99。然后旁边就是大号的超级飞侠，可以看到这个电镀的竟然也是卖69吗？这感觉不错呀。然后这边有奥利创造的剑斗陀螺，而且还挺便宜的。只不过呢，这个变成了奥特曼联动的。我记得前段时间不是有个很有意思的新闻吗？这个也就是说是奇奥天尊的版权吧。不过联动这个价已经很不错，我之前评测那一个可是要130的，听说原价也要300。所以非联动的在这边卖的竟然是这么的便宜，2个发射器再加上4个陀螺，竟然只要就是60块。小时候我也玩过这种数字变成机器人的嘛，不过它竟然还能合体，现在玩的是越来越花了。再往后看的话，就是奥特很活，加上很多体育用品以及风筝啥的，还有芭比娃娃，就没有什么意思了。往回走的话，就能看到很多小时候最喜欢的各种桌游以及益智小玩具。像马帅这么冷门的 IP， 这些还有卖的。然后接下来是我们的邪神手办时间。虽然说这5爱罗还有4档路飞看着是挺抽象的，但也算是能看得出过去。但接下来要登场的这个重量级嘉宾呢，就是我们新世界的路飞，看一下他的盛世颜值吧。前面还放了不少的超玩盲盒，不过这个咱就不感兴趣了，去看一下布鲁克的积木人吧。在我个人的印象里面，布鲁克积木人呢，它就是买头送人偶。可以看到这个头呢是做的真漂亮，全金属色涂装，而身子的造型呢就是非常简陋的那种积木人，而且呢身上的涂装和头还不是一个发色，下半身是水泥灰，上半身是银色，特别漂亮。但是从下面竟然看到了很多全涂装的，我操，这电镀的发色是真漂亮呀！只不过可惜身材还是太瘦了，不喜欢。哎，下面怎么还有一个达塔机甲呀？这什么鬼？最后还看到了这个小时候最喜欢的酷酷乐，不知道原神 IP 的能酷出来什么呢？